這個地形的話，這裡有2片洼地，中間有一片丘陵。然後我们根据这个河道的話，可以把它給擴展一下。然後河道的另外一邊呢，我們可以根據這個地形，一條讓它貼着山脈，另外一條呢可以走一個不規則。現在都已經可以進水了，但它進水的速度有點慢的話，我們可以在中間呢加一個小型的水源，可以各個路口啊都加置幾個。基本上按照地形，我們把中間這條水渠呢繪成了這樣一個形狀。現在主要目的是先把這個主幹道給繪製一下，然後我們先檢查一下這塊地形啊。你看這樣放置了以後，左邊的土地是特別高的，右邊的土地呢，我們得讓它做的不一樣，層次要分明。所以啊，我只動右邊的地形，左邊的地形就不再動了。這高度正好是一個斜坡，我們把鐵軌先按照這個高度去鋪上一層。至於第3層的話，繼續蓋房子。按照這個平滑的角度呢，先找一下最右邊的基點。護岸按照平滑的程度啊，目前這樣看起來是沒有什麼問題的。個別需要調整的地方，我自己再慢慢調整啊。給大家展現的話，我們就盡量速度要快一點。主軌道做好了，然後我們再增加2條軌道。他們很久都沒有工作需求了，這個地方我們可以蓋很多很多的房子。有了這個分界線以後，我們就可以增加第3條鐵軌了。第3條鐵軌先隨便畫一條直線，然後我們要貼着這個分界線，先把它對齊。第2條要比第1條稍微高一點。這條鐵軌呢就不做平滑了，讓它繼續向前走。從這兒架起一根天橋，然後主幹道的這個火車還要可以經過，不受影響。OK， 這樣看起來好多了。就是某個節點啊，我們可以後期再調整。作為這條3岔路口呢，我們可以在這兒先加一條主幹道。未來把這裡分隔成的幾條區域，我們都用6車道讓它進行連接，邊緣用 CSU2 去做立交橋。然後這條路呢，我們再向前走沒有多遠啊，這個位置是可以貼地面的。180度降低，做一個小平行，降低。然後這裡差不多可以貼地面了。這裡向後延伸，最終讓它去往對面去掏隧道。這個小島上做一個大型的火車站、港口。留一點點蓋房子的位置，差不多從這兒看一下有幾格，1、2、3，再往外一點，留4格的位置。我們根據這個地形呢，從這兒也增加一條道路。現在是不是就有那麼一點點立體的感覺了？由於它有一個高低的差異啊，所以我們可以先從這兒把它降低，然後不讓它連接。我們兩邊的道路呢，從航拍上看起來是直的，然後我們找一下自定義的房子，這個時候已經可以建設了啊。比如說高密度住宅區的話，找一個人口比較多一點，而且這個房子一定要簡單古樸。比如說這個房子啊，先建立了，看一下效果。旁邊呢，把這些平平無奇的房子我們給它堆滿。至於這些臨街的房子呢，你看啊，越普通，然後呢就顯示我們這個地形越有意思。現在需要連接一下水源電源，然後剛才我自己悄悄的把這個水源給連接在這兒了。至於電的話，想一下，
我們在旁邊先放一個發電機，放在對面的山坡上吧，反正這裡也不準備發展。然後我們從這兒呢拉一根電線桿過去，鐵路兩邊要有電線桿，這個電線桿一方面可以使用，一方面呢可以裝飾。那麼這些房子它現在水電的問題就解決了。鉴於現在還沒有人口能夠搬過來，是因為我們遠方的這個立交呢跟這條路沒有連接，先隨便做一個小橋，然後等後期這裡人口多了以後，我們再增加一些立交，到時候可以去體會一下那些堵車的樂趣，這樣把它連接。從這個角度來看一下，現在兩邊的房子有點不是太多，然後呢我们可以把這條路呢繼續延長，我們有超高的住宅區需求，然後這個位置呢我們也來一點比較古樸一點的房子。我們之前覺得這個遊戲本體的房子放在哪個區域的話，這個區域就一般了。然後我們如果說把這個交通啊還有這個鐵路啊做得真實一點，那麼放一些遊戲本體的房子現在看起來也是一個不錯的選擇。稍微錯亂一點啊，後方的建築呢我們可以直接這樣堆放，高密度一點，也不用在意了。中間的區域呢我們可以蓋警察局一類的，旁邊呢直接按順序把它堆滿。把這些樹呢我們可以全部砍掉，等後期需要樹的話我們再自己種，這些樹看起來太假了。然后這裡呢剛才加了一點小型的圍欄，對面也加了一點點，對面的小區現在看起來還稍微真實一點，然後山頂上的話還需要我們慢慢去打理。這是我們這個區域的第一批市民啊，你看多開心，還帶了一個小狗過來了。哎，真可憐，他步行過來的，他不會準備步行上高速了吧？我們看一下他要去哪兒。他工作的地方是我們的農業區，也就是說他準備步行來到這個位置，那麼大概需要跨越2個區域，還真夠毅力的。現在坐公共交通的話，這個區域人太少，他們想上班只能步行去往我們遠處的區域。這樣吧，我們在中間為他增加一點小型的普通高密度商業，讓他們既可以打工也可以購物。至於這邊的細節呢，我們今天就暫時先鋪一點防護網，環境的話等後面房子全部蓋起來以後再說吧。這個防護網呢從航拍上是看不出來的，我們現在這裡錯亂的有2層鐵路，然後對面房子的高度呢大概比這裡高出10幾米，這裡慢慢去發展，不能着急，我們後期要把這裡變得也要立體起來。